生活有趣味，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仔日的看戏节目，我是主持人燕萍。到昨为止，咱五一劳动节的假期是已经全部结束了。唔知大家是唔是感觉讲这假期过了哦，心情轻松真多。那明仔又搁要迎来另外一个特别的节日了，就是五四青年节。第一节日，大家又搁咧做虾米咧？其实全国各地的少年人啊，拢有举办各种丰富的活动，真侪人啊会去做这款社会志愿者。因平会记得讲，去年哦，咱的真侪戏迷朋友自发的组织起来，去到咱社区的老人活动场所啊，甲阿公阿嬷来开讲啊、唱戏啊，或者是做真侪有意义的代志。因平感觉讲啊，这是一个袂歹的选择。张兄弟亲手的故事，咱看到飞龙啊用毒标射中桃文玉，所以林心怡就赶紧要倒去提解药，无想到暴露了行踪，一路是官兵追杀。这时阵啊，因看到一间青年庵，就想讲啊要先觅伫个遮。斗阵一路前行的，阁有南国的小公主。青年庵的苏台看到公主身顶啊有一块辟谷蝴蝶，原来这苏台啊就是桃文玉的结化妻子。这块辟谷蝴蝶就是当年啊，伊藏伫个伊亲生后生身顶的这信物。就伫个这时阵啊，林心怡知影了所有的代志，也知影了林飞龙真正的来历，所以就想讲要让伊母仔来相认。但是咧，传来一个不幸的消息，讲林飞龙啊，就要向乌大林出战了。敢讲这个相认之时，会变成永远离开的时阵吗？精彩好戏，咱赶紧来看落去。
雄今天小组乱棍大大大。
翠娘啊，伊就是你的情世薄情的娇妹啊！我的情世母亲，爹爹，不，我不是你的阿爹，你的阿爹乃是南夷公杜文娇啊！是你的阿爹，我是十六年前六年前方丹比求来娶，不是我不是求的，是啊，这是真的。想当年嫌我多出这里秋天的江心主席去救掉我这先生，伊就是你的亲生母亲啊。
神父救你啊！哦，是你的。相爷，我囝飞龙连下无过，求相爷放伊度生。我毕竟无会甘愿替囝身受斩刑啊！哈？你要替你囝受斩啊？相爷，民父救你啊！王新贤，是你。飞龙定会犯罪，任何必将去开刀刺斩啊！应该住口！你是管家之主，你该斩首。看来你这老匹夫，我都不来还。那一，上阴落难也捆绑的。你这老匹夫呀！明星爷大事破了。何事红尘？单声问一笔公话，还凭进城来啊！万岁呢？万岁都当唔知几样，紧走啊！啊，走走啊！走啊！走啊！飞龙，飞龙，快参拜你的家亲！是，孩子飞龙叩见家亲。伊是怎样做呢？我嘛唔知呀，伊只讲一声，就俾你接好飞龙起来，伊就走啊啦。呀，天爷，快撤回，我无钱。快撤回呀！天爷，我有钱。Thank you.
燕子，开门，开门，叫门燕子啊！你快快开门出来与我见面，燕子。好、啊。你为何不与我来见面？为何急忙走脱身？为何这门关紧紧？为何还不回应？燕子啊！用红娘子情书的你为何对我冷如冰？哎呀，大郎下下you
望你真心照顾惠良子，我心嘛愿意照撇出红尘，开公子就陪到龙回府去，无死可叹啊，在彼个暗间。现在开门，开门。
亲爱的观众朋友，今仔日的精彩好戏，咱就先看到这。这部好看的兄弟情仇啊，到今日为止是全部为大家播送结束了。明仔要来跟大家分享一部本土戏剧，叫做《状元任务》。到底是什么精彩剧情伫咧等待大家呢？会记得继续来锁定咱的看戏节目。如果你想要知影阮节目更加精彩的内容，或者是来个影评讨论你看戏的感想。会记得赶紧来关注咱的微信公众平台或者是 QQ 群，来个影评讲你的看法。好，精彩好戏，道理拢有，咱明仔载相款这时间再会。